你家里老人是不是也这样？早上起来手指僵硬，得活动半天才能伸直，走路膝盖咔咔响，上下楼梯疼得龇牙咧嘴。你问他，他总会摆摆手说，老了，都这样。没办法的，我告诉你，这句话错得离谱。关节蜕变不是衰老的必然结果，而是一场你可以主动干预的代谢战争。根据2018年针对中国40岁以上中老年人的一项大规模荟萃分析，膝关节、骨关节炎的总体患病率高达 17%， 其中女性达到 22.2%， 男性 12.3%， 这绝不是一个小概率的老年现象。而真正令人遗憾的是，绝大多数人根本不知道，从你的一日三餐开始，就可以对这场关节保卫战发起有效反击。很多人一辈子都以为关节疼是因为用多了，像鞋子磨破一样。但最新的骨关节病研究揭示了一个惊人的真相：关节软骨的蜕变本质上是慢性低度炎症加氧化应激加营养匮乏的三重绞杀，而这三样东西每一件都可以通过你每天吃的食物来调控。有研究证实，骨关节炎的发生与年龄、性别、体重、运动习惯、基础疾病等诸多因素密切相关，而这些因素中，体重和运动习惯是你可以主动改变的，饮食更是每天都要面对的，所以与其等到关节疼了再去医院排长队，不如从今天开始把关节的营养补给做到位。今天的内容全部有据可依，来自中国骨质疏松杂志、营养学报、中国食品学报、中华老年多器官疾病杂志等权威学术期刊的研究结论。我会给你一套完整的，从厨房里就能找到的饮食干预方案，这可能改变你对变老这件事的全部认知。请大家点击关注键，把这条视频收藏起来，干货马上开始。我们先说第一个营养素，深海鱼油里的欧米伽3脂肪酸，你可以理解为它是关节的内服润滑油。骨关节炎的本质是关节囊内的慢性炎症，欧米伽3脂肪酸，尤其是来自深海鱼体内的 EPA 和 DHA， 是目前被研究证实最强的天然抗炎营养素之一。华中科技大学同济医学院的学者在一项荟萃分析中明确指出，欧米伽3脂肪酸补充可以通过调节炎症通路，抑制促炎细胞因子如白细胞介素1贝塔和肿瘤坏死因子阿尔法的生成，从而直接减轻关节滑膜的炎症反应，缓解沉僵和静息痛。我给你打个比方，炎症就相当于关节里一直燃着的一堆小火苗，火不灭，关节就一直在受煎熬。欧米伽3就是消防队，它直接冲进去把火源给掐掉。国外学者也指出，欧米伽3脂肪酸可通过激活 PPAR 伽马这一关键受体来抑制炎症因子和白介素的生成，从而减轻骨关节炎的病理进程。所以怎么吃呢？实操建议非常具体，每周至少吃2次深海复制鱼类，首选三文鱼、青鱼、秋刀鱼、沙丁鱼、金枪鱼，每次巴掌大一块就行。炒菜的时候可以用橄榄油代替一部分花生油。平时看电视嚼2颗核桃还能顺便护脑。如果是鱼油补充剂，选择 EPA 加 DHA 总含量在1000毫克以上的产品，随餐服用吸收更好。素食者可以选择藻油来源的 DHA 补充剂，效果也很不错。但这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注意事项，请大家一定记住，鱼油有轻度抗凝血作用。如果你家老人正在服用华法林、阿司匹林等抗凝药物，或者准备做手术，添加鱼油前务必咨询医生。还有，买鱼油别贪便宜，那种瓶子里全是浑浊大豆油充数的，你仔细看成分表就知道了。真正的好鱼油，有效成分浓度要高，油脂清澈，贵一点，但吃到肚子里才管用。第二个营养素组合是维生素 D 加钙，可以说是骨关节的双层地基。你可能想不到，很多老年人关节痛查出来以后，根本不是什么软骨磨损，而是骨质疏松，骨头都已经疏松了，关节的承重结构和稳定性自然出问题。中华医学会老年医学分会骨代谢疾病学组的专家共识明确指出，老年人常规补充维生素 D 600到1000国际单位每天，可以有效降低 20% 的非椎体骨折风险。
改善肌肉力量和平衡，同时降低14%的跌倒风险。南京大学医学院附属鼓楼医院骨科的研究还发现，维生素 D 能通过基因途径和非基因途径来调节肌肉的钙代谢，促进肌细胞的终末分化，增加肌肉力量，缓解关节及其周围软组织疼痛。维生素 D 负责促进肠道对钙的吸收，把吃进去的钙真正送到骨头里去。没有维生素 D， 你喝再多骨头汤都是白搭，钙则是骨骼的基本建材。维生素 D 就是运送建材的卡车司机，如果卡车司机罢工了，你再多的水泥砖块都堆在仓库里，到不了工地，二者缺一不可。实操建议方面，每天保证15到20分钟日晒，裸露手臂和面部最佳，时间选在上午10点到下午3点之间。食补方面，首选牛奶和酸奶，每天300到500毫升。深绿色蔬菜像芥蓝、西兰花也是很好的钙来源。维生素 D 补充剂建议每日400到800国际单位，考虑到老年人皮肤合成维生素 D 的能力下降，可以适当加到1000单位每天。但是注意了，钙片不是多多益善的，每天钙总摄入超过2000毫克，不仅没有额外收益，反而可能增加肾结石和血管钙化的风险。优先从食物里获取钙，补充剂作为补充手段，而且光补钙不行，一定要维生素 D 跟上。很多老人天天吃钙片，却从不晒太阳，其实效果大打折扣。第3个干预组合是很多人听说过但未必吃对的搭配，维生素 C 配合胶原蛋白。关节软骨的主要成分是2型胶原蛋白和蛋白聚糖，年纪大了，软骨胶原纤维网的合成速度赶不上降解速度，关节面就开始磨薄了。中国医学科学院北京协和医院的研究团队在动物模型中也证实，胶原蛋白基材料对修复关节软骨缺损具有积极作用。营养学报也明确指出，维生素 C 是人体合成胶原蛋白所必需的辅助因子，没有维生素 C， 哪怕你吃了再多胶原蛋白，身体也无法把它组装成软骨组织。你可以这样理解，胶原蛋白是砖块，维生素 C 就是那个水泥工。砖块运到了工地，但如果水泥工不干活，砖块永远堆在那里，砌不成墙。维生素 C 负责把胶原蛋白的砖一块一块砌到软骨上去。实操建议很接地气，每天吃足新鲜蔬果。维生素 C 含量最丰富的食物是鲜枣、猕猴桃、青椒、西兰花、橙子、草莓，每天1个猕猴桃加1小把鲜枣，一天的维生素 C 量就差不多够了。如果想额外补充胶原蛋白，可以选择水解胶原蛋白肽，建议每天5到10克，温水冲服，最好搭配维生素 C 一起吃，协同效果更强。注意事项还是要多说2句。市面上很多口服胶原蛋白产品成本高，但效果差，因为分子量太大，吸收率极低。选购时认准水解胶原蛋白肽字样，分子量越小，吸收越好。还有，不要指望喝几口胶原蛋白水就能马上逆转关节病变，它属于慢工出细活的修复型营养，一般连续补充8到12周才能看到效果。第4个干预物就是很多人熟知的氨糖和软骨素。氨基葡萄糖是人体合成蛋白聚糖的前体物质，而硫酸软骨素则能抑制软骨降解酶的活性。南华大学附属南华医院关节运动科的一项临床研究，对88例膝骨关节炎患者进行了分组观察，结果显示，在常规非甾体抗炎药治疗基础上，联合使用硫酸软骨素和盐酸氨基葡萄糖的观察组，治疗总有效率达到了 93% 以上，明显高于单纯用药的对照组。还有一项2023年发表的 Meta 分析，系统评价了近5年来7项符合标准的临床研究，进一步证实了氨基葡萄糖联合硫酸软骨素在缓解膝关节骨关节炎症状方面的价值。如果说维生素 C 配胶原蛋白是在砌墙，那么氨糖就是专门把建筑材料送到工地的运输车。没有氨糖，软骨细胞就缺少合成新基质的原料，修复速度会大幅减慢。这个方案也是很多医院骨科给早中期骨关节炎患者的标准联合方案。但这里需要提醒你一个非常重要的信息，中国膝骨关节炎临床药物治疗专家共识指出，市面上不同来源的氨基葡萄糖制剂疗效差异很大，只有处方级的结晶型硫酸氨基葡萄糖被证实具有长期改善疼痛、功能和结构的效果，
其他非处方级的氨基葡萄糖制剂则未能证明同等的改善作用。也就是说，不是所有带氨糖2个字的产品都一样，选对制剂类型非常关键。实操建议方面，常见的方案是盐酸氨基葡萄糖每日1500毫克，搭配硫酸软骨素每日800到1200毫克，一般连续服用8到12周开始起效，建议随餐服用。减少胃部不适，如果采用间歇疗法，可以连服3个月，停1个月。注意事项有4条。第一，对贝壳类海鲜严重过敏的人群要慎用，因为部分氨糖原料来自虾蟹壳。第二，硫酸软骨素可能与抗凝药物有相互作用，合并用药要咨询医生。第三，这类补充剂不是止痛药，不会3天见效，贵在坚持。第四，如果是糖尿病患者，氨基葡萄糖的理论代谢风险存有学术争议，建议在使用期间监测血糖变化。第5个营养素组合，我想重点讲一讲姜黄素配黑胡椒。姜黄素是咖喱中姜黄的活性成分。河南中医药大学和河南省洛阳正骨医院的一篇最新综述指出，姜黄素具有抗炎、抗氧化、镇痛等药理作用，在治疗关节炎方面具有极大潜力，可以通过抑制多条炎性信号通路来减轻关节炎症。复旦大学附属中山医院的研究人员也系统梳理了提高姜黄素口服生物利用度的各种技术路线，指出通过联合佐剂，比如胡椒碱，可以有效抑制姜黄素在体内的快速代谢，显著提高其吸收效率。但我需要告诉你，姜黄素有一个致命的短板，口服吸收率极低，人体利用率不到 1%。 好消息是，和黑胡椒中提取的黑胡椒碱连用后，姜黄素的生物利用度可以大幅提升。有研究发现，特定工艺处理的姜黄素配合黑胡椒提取物，可以将吸收率显著提高。黑胡椒碱就像一把钥匙，它把细胞的大门打开，让姜黄素真正进到血液里去干活。没有黑胡椒碱的配合，你吃下去的姜黄素绝大部分都会穿肠而过，白白浪费。实操建议是，日常烹饪中多用姜黄粉，炖菜、煮饭、做咖喱都可以放1小勺，但记住，做任何含姜黄的菜都要加1小撮黑胡椒粉，这是被研究证实的黄金搭配。想效果更好，可以买加了黑胡椒素或零脂复合技术的姜黄素补充剂，建议每天500到1000毫克。注意事项也不能忽略，姜黄素有轻微抗血小板活性，大剂量使用前，特别是手术前2周，建议暂停。另外，姜黄素容易染黄衣物和器皿，属于正常现象。还有，不是所有打着姜黄素标签的产品都好用，没加生物利用度增强技术的基本等于白吃。最后一个干预物是你每天可以喝进去的茶多酚和花青素。自由基介导的氧化损伤是关节软骨蜕变的重要推手之一。中国农业科学院茶叶研究所的研究系统梳理了茶多酚的健康效应，指出茶多酚作为茶叶中的天然多酚植物化学物质，已被证明对多种慢性疾病的预防有积极作用。中国抗癌协会肿瘤营养专业委员会的专家共识也明确提出，绿红茶具有抗炎生物活性，可依据个人健康状况适量饮用。还有一个非常直观的证据，研究人员对比了黑莓原花青素和茶多酚对超氧自由基的清除效果，结果显示在相同浓度下，黑莓原花青素对自由基的清除率接近 80%， 茶多酚也达到约 60%。 这些多酚类物质就是对抗氧化损伤的天然武器。简单说，关节细胞每时每刻都在经受自由基的攻击。如果你身体的氧化压力很大，关节软骨细胞就像天天泡在酸雨里，加速老化。多酚就是那些冲上前去帮你挡子弹的清洁工。实操建议，每天喝2到3杯淡绿茶或乌龙茶，不加糖，多吃颜色深的浆果，比如蓝莓、黑莓、桑葚、紫葡萄。深色蔬果的皮和籽里多酚含量最高，紫甘蓝。红洋葱也是很好的选择，注意事项。绿茶虽然好，但空腹喝浓茶可能刺激胃黏膜，有胃炎或胃溃疡的老人要特别注意，也别指望喝几口绿茶就能马上止痛。抗氧化是长期防御机制，不是应急方案。
以上6个模块是你可以从日常饮食中直接摄入的营养武器，但吃对东西只是拼图的一半。下面这几个原则是很多人在调理关节时最容易掉进去的坑，我帮你一次扫清。原则1，减重是第一位的非药物干预。青海大学附属医院的一项调查显示，高 BMI 是膝骨关节炎发生的显著危险因素，风险比值高达 2.8 倍。你想想，你的膝关节每多承受1公斤体重，在上下楼梯时，膝关节承受的压力就要翻上好几倍。体重超标是关节蜕变最强力的加速器之一。在所有饮食调整当中，控制总热量，降低体脂率，是关节受益最直接、最迅速的措施。很多研究一致表明，体重指数越高，关节软骨承受的力学负荷就越大，蜕变就越快。减重5公斤比吃任何补剂的短期效果都来得快。避坑1，别迷信，以形补形炖骨头汤。湖北省卫生健康委员会的官方科普明确指出，骨头中的钙主要以羟基磷灰石形式存在，难溶于水，骨头汤中钙含量极低，补钙效果微弱，汤变乳白色是脂肪乳化所致，根本不是钙含量高。还有数据表明，骨头汤中嘌呤含量高的吓人，长时间熬煮后嘌呤会大量溶出，痛风或高尿酸人群喝了容易尿酸飙升，诱发关节疼痛。喝一碗猪骨汤摄入的钙还不如喝一口牛奶多。总结一句话，骨头汤不补钙，反而补了脂肪和嘌呤。避坑2，关节疼不等于多休息不动，这是无数老年人踩过的坑。承德医学院附属医院的临床研究印证了一个重要观点，股四头肌等长收缩训练是膝骨关节炎保守治疗的有效方式，能够显著缓解疼痛，提高关节功能。吉林大学第二医院骨科的研究也指出，强化股四头肌功能练习可以打破疼痛、失稳、功能障碍这个恶性循环，成为预防和治疗膝关节骨关节炎最有效的方法之一。缺乏运动导致的肌肉萎缩，反而会进一步降低关节稳定性，加重疼痛。正确做法是进行低冲击性的肌肉力量训练，尤其是膝关节周围股四头肌的等长收缩训练。具体做法很简单，仰卧在床上，伸直一条腿，绷紧大腿肌肉，保持5秒钟，然后放松，每天重复几十到上百次，不动才是最毁关节的。避坑3，不要把所有关节痛都当成骨质增生处理。很多老人一听说长了骨刺就紧张的不行，但医学上的明确结论是，骨质增生本身不会产生疼痛，只有在特定位置刺激到神经或引发炎症时才会产生疼痛。临床上的疼痛症状是由于急慢性劳损导致的肌腱、韧带或其他软组织无菌性炎症造成的炎性刺激，与骨质增生没有直接的因果关系。骨刺其实是关节不稳后身体的代偿性修复，本身不是元凶。真正让你疼的是伴随的滑膜炎症和软骨磨损。乱吃止痛药不如查清楚病因，到底是骨关节炎、类风湿关节炎还是骨质疏松造成的。病因不同，方案天差地别。最后我用一个画面把今天所有内容串起来，想象你家的关节是一扇用了60年的实木门，它关不严，吱吱响，不是因为门老了就该扔掉，而是因为荷叶缺油了，缺的就是欧米伽3脂肪酸。门框下面的水泥松动了，缺的是钙和维生素 D。 门板上的木纹裂开了，缺的是胶原蛋白和维生素 C。 铰链的螺丝已经锈死了，那是因为氧化损伤没有人来清除。而且这扇门还被挂了太多重物，那就是超标的体重。今天教给你的6个饮食干预，就是给这扇门加润滑油、重砌地基、补实木纹、上防锈漆，再把挂在上面的多余重物卸下来。关节的健康不是你老了才要担心的事，它是一天天一口口吃出来的结果。不是等你疼了才来补，而是从今天开始，每一餐都让关节受益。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别忘了点个赞，转发给你的家人群，尤其是那个总说老了没办法的长辈。关注我，我会持续在这个频道分享有据可依、值得收藏的慢病营养科普。本期视频内容仅供健康科普参考，
不构成任何医疗建议。关节疼痛的原因多种多样，包括骨关节炎、类风湿性关节炎、痛风性关节炎、骨质疏松等。请务必前往正规医疗机构明确诊断后，在医生或注册营养师指导下调整饮食和补充方案。任何营养补充剂均不能替代规范的药物治疗。健康无小事，科学就医永远是最优先的选择。